只有在这里，我才是朱丽叶。只有在这里，我才是里尔王的小女儿。只有在这里，我才是女主角。你说什么？你要跟我结婚？什么？什么？你要不跟我结婚，你就对不起上帝。公爵先生，我又从您的嘴里听到了上帝了。我倒是想起那天晚上的情形了。那是一个多么闷人的秋夜啊！等我赶到了车站，已经响过第二遍铃了。我一到了月台，就立刻赶到头等车那边去。正在这个时候，列车长推开我，跳上车去了。在那风雨中，我拼命地追啊追啊，一下子跌倒在泥水里。我坐在那里放声大哭。我想，待会火车来了，我就站到车子下面去，就什么都结束了。从那天晚上起，认识了你们的上帝，认识了你们男人。哼，我再也不上上帝的骗了，我也不再上你们的骗了。十年前我做了你快乐的牺牲品，如今你又想用我来拯救你的灵魂吗？公爵先生，我现在是一个女犯人了，您用不着到这种地方来，请您回去吧。走开，走开！我讨厌你，我讨厌你的脸，你的样子，你的眼泪，什么都是假的，什么都是假的。我恨，我恨，我恨我那时候为什么没有死。谢谢大家今天晚上的观赏。哎，不要紧张，不要紧张，这位同学，你有话慢慢讲，不要激动。你说什么？要跟我结婚？哼，什么？什么？你要不跟我结婚，就对不起上帝。哼，上帝，公爵先生，我从你的嘴里听到了上帝。再见喽。哎，我跟你讲啊，所以你这个如果太松会掉下来哦。那你等一下穿穿看，如果太松的话，再帮你缝一缝。好。还有啊，你那个鸡爪要小心一点，好，这鸡爪可能会被。喂，快点出来拍戏，老师快发文了。好了好了，哎，你们赶快出去，你这边我来收就好了。好，有没有这个荣幸邀请你来看我们的戏呢？
人爬到顶楼干嘛？刷把手到顶楼去，真是丢死人了。哎，你讲话差不多一点哦。我那么帮你的忙，哪一次是直升老跑不是我来帮你搬？不是啊，那你一个人在哪里自己搬？哦，好吧好吧好吧，对不起嘛，不算只有在好了，这就轻松一了嘛。巧言令色，又丑又三八。花痴一样缠着别人不放，对吧？哦，长那么丑已经很可怜了，然后又不知道检点，每天被晃来晃去。哎，他在说谁啊？还会有谁啊？全校现象女生就只有一个嘛，就是那个三班的铁牌林淑娟啊。哎，她真的很夸张哎，她只要一看到男生哦，那个身体就这样颠颠颠颠到人家身上去，好像她已经看到狗屎一样，死黏都不放。哎，你怎么讲话跟那些臭男生一样那么恶毒啊？难道长得丑就要去自杀？没有啊，我没有这个意思。反正你又不会倒贴男生，对不对？哈、哦，那你是说我也丑的可以了？哎呦，不是啦。学姐，你好漂亮哦。啊，赶紧陪你啦。臭男生，麻烦。刚刚那些学弟好讨厌哦。对啊，连学姐都赶回三班的啦。哦，怎么那么乱呐、啊？没关系啊，我们就前面那边，就到前面去就好。好好好，那我们。哎，对，你抓那边，你把它抓那边。哎，卡住了！我让你再高一点，先抬出来一点。好，等一下。谢谢啊。不会了。哎，他就是铁牌哎。哦，就是他哦。哎，那人家也只不过是长得壮了一点，哪有像你讲的那么恐怖。上课来干什么？哎，妹妹，怎么是你呀、啊？老师你在出公差？没有啦，没有啦。好可怕哦，他长得好像色狼哦。听说他还吃狗肉哎。吃狗肉哦，对呀、啊，你看他长那个样子。哎呀，你又来了，你怎么每次都以貌取人啊？要来。哎，走啊走啊，上课了。你在画你，这是你。各位同学注意一下，虽然艺术的发挥空间很大，但是你也不要离题太远。我们今天画的是素描自画像，而不是叫你画这种少女美战士。啊，希望这位同学画的就不错。你们看，光影线条都掌握得很好。你以前学过？没有啊，学画只会耽误天才。哇，好漂亮、啊！哦，为什么没有？为什么你没有画眼镜？对啊，没有戴眼镜呢，这样才好看啊！耶、yeah, ，你本来有戴眼镜啊？对嘛，你把自己画的那么漂亮，一点都不像你。对，阿伯你是你公爷啊？人家我本来就是天生丽质。重画。我是美少女战士。给你。
我，谢谢。啊，这个给你。好，谢谢。哎，你自己怎么都不吃啊？因为本姑娘下定决心要减肥。你瘦巴巴的减什么肥啊？不是啊，我觉得我屁股太大了，大到都快连成一片了，丑死了。对啊，走起路来刚才懒塞的。哦，记得还我。哎，其实屁股大跟长得丑是没有关系的。来，哦，没有没有没有，吃饭吃饭吃饭，损友。饭吃了那么慢，那么爱玩呢？来来来来，坐。哎呦，坐。来来来。水里，我坐在那里放声大哭。我想，啊，他走了，待会火车来了，我就站到车子下面去，就什么都结束了。正在我打着这，正在我打着这样的主意。哦，对对对，正在我打着这样主意的时候，我突然啊，突然动了起来。我那时候真的很想商量，哦，一定不是什么好事。我来这里啊，是要请我怎么能死呢？哎呦，你怎么每次都拿我当救火队啊？没有啊，就阿华说他不能演嘛。是不能演还是不想演？不到一个月，就被你拒掉出来。哎呦，你去拿公演都剩不到一个月嘞，他怎么还出这种状况？拜托啦，拜托。不要啦，你先去跟他谈一谈啦，如果真的不行再说啦。哎呦，帮个忙嘛。十年前，我做了。他是演哪一卡戏？就何朱新配那卡戏的。你又想用？要我演何朱啊？不是啦，是老鸨。现在。好啦，就这么决定了。哎，不要啦，我先去跟他谈一谈啦。哎，等一下啦，请回去吧。走开，我讨厌你，讨厌你的脸，你的样子，你的眼泪，什么都是假的，什么都是假的。我恨我那时候为什么没有死。好啊，人就可以随便欺负人。我老娘是看你们女儿回门。特地来道喜的，你还当我是来求你们的？想我老娘闯荡江湖几十年，老娘我闯荡江湖几十年，还没有人敢这样对我。打继续打，我又回家了啦。真讨厌，每次出来才会遇到这种虫子。你说什么？有种来单挑啊！怕你啊？那就来啊！走啊走啊，寒风吹豆啊走。对啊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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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！真是炮手，出去上拳就挂。妈，说叫你看，看看你怎么办。妈，妈的 ！No！ 对不起，你们怎么样？没有啦。这学校刚打到你，又让你看笑话。没关系，那些男生太过分了。男生就是这样，男生追女生就要情圣，女生主动跟男生讲话就要花痴。那也没办法，
反正这个世界的游戏规则都是为俊男美女定的。哎，可是我从来不觉得自己很丑哎，我也觉得自己长很畸形。哇，你比我还自卑啊！我自卑？可是我有本钱知道啊。学校里有几个男生的排球打得比我好啊，他们根本就是怕我、嫉妒我，所以才会那么讨厌我。可是你喜欢他们对不对？我看不会有人来买票了，我帮你收摊好了。好啊。哎，你要不要来看戏啊？我也有演哎。真的？干嘛那么惊讶？我可是我们剧团的当家花旦耶。哎，让你猜，我这次演什么？猜对了送你两张票。也。妈妈，错，猜对了一半。我这次演的是妈妈桑。哎，我有进步哎。上次我演的那大树啊，连个台词都没有。好歹也是个角色嘛。是啊，好歹也是个角色。哎，你的包包呢？我包在那边。哦。你包怎么会放那边啊？总有一天啊，会轮到你当主角的啦。主角啊，主角长得漂亮。谁说的？只要我想要，每天都是主角，而且是最漂亮的女主角。如果真的那样的话，那我就不用每天在这边背着别人的台词了。哎，我帮你拿。好。哎，可是你说我如果不刷榜的话，我还能演你自己啊？演自己。好。那从今以后，我就要把我真实的青春可人的一面给秀出来了。你真的确定你不是天生爱耍宝？